看到吗？这个自卸了啊，自卸，起，速度还是可以啊，力气都是相当可以的啊。好，咱们往前开一点，好，再往上升一点，好，这已经升到底了，再往前开。什么车好玩啊？还是属这个车最好玩。它主要是能拉，对吧？有力气，自卸都有力气的啊，所以说这个车它才好玩，明白吗？我靠，你这怎么开的？这都。今天给大家介绍一下咱们现在最新升级的啊自卸车啊。首先呢，咱们升级的地方有这个大容量的锂电池啊，可以放更大的电池在里面啊，然后续航时间可以更久，这个都是免费升级的啊。咱们打开开关，可以看到这个车顶上有一个电压显示啊，这也是免费升级的啊。只要你们喜欢的话啊，可以在下方的小黄车里面直接点击购买啊，看到吗？价格不变，但是免费升级了这2种啊，可以点击下方小黄车。